造孽啊，够14亿人吃上半年的粮仓，竟被一个胖子给毁了，乖的。而就在刚才，一个胖子从冰箱拿出放了5个月的鸡肉卷，扔进了烤箱，他只顾着看球赛，完全没发现烤箱已经火花带闪电。当他回头看时，鸡肉卷已经变成了碳，他赶紧将门打开，将带火的鸡肉卷拿了出来，结果下一秒就扔进了满是易燃物的垃圾桶，火势顺着地毯快速蔓延。消防员赶到现场时，大火已经波及到了整个粮仓，消防员一刻也不敢怠慢，先将胖子救出，并对火势进行控制。突然，不足百米的塔上隐约还有人在呼救。他们将水压升高时，竟发现水用完了。而距离这里最近的消防栓也要91米。消防员立即布置水带跑了出去，并将水接上。下一秒，水犹如长虫一般快速的穿了过去。源源不断的水源让消防员忘乎所以。而这时，队长接到了总部的电话。We just got a call in Spanish from a maintenance man. Said they store fertilizer, ammonium nitrate in that facility. Y'all need to pull those men back. 队长边跑边喊，但还是晚了一秒。霎时间，尘土飞扬，火焰四起。队长被炸飞百米远，整个粮仓犹如人间炼狱，转眼就被夷为了平地，除了队长一人，其余全员遇难。转眼，一个男人正在路上正常行驶，突然车顶被砸扁，霎时间玻璃碎了一地。男人探头发现一个女人手脚呈90度的躺在车顶，消防员赶到，据目击者称，女人是从7楼掉下，此时女人还没死透，他们赶紧对女人进行救治。另一边，消防员来到女人的家里，发现她还是个网红。从手机里录制的视频可以看出，女人在展示一种作死式的瑜伽。只见她双腿挂在阳台的护栏上，下一秒嗖的一下就不见了。女人此刻流下了悔恨的泪水。My life is over. 这里是电影小贩，带你感受电影人生。